广东小伙研发出仿生机械鱼，引发美国军方的觊觎，却遭到他的坚决拒绝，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你是否曾经想过，如果能够制造出一种能够在水中自由游动的机器，那么它会有多么神奇和有用呢？你是否曾经想过，如果能够利用这种机器来探索水下的奥秘，或者用它来执行一些危险和重要的任务，那么它会有多么强大和有价值呢？你是否曾经想过，如果这种机器能够模仿真正的鱼类，甚至能够混入鱼群中，那么它会有多么隐蔽和灵活呢？这些想法对于我们大多数人来说，可能只是一种遥不可及的幻想，但对于一位来自广东的小伙子来说，却是一种切实可行的创造。他就是梁建宏，一个从小就对军事和机械感兴趣的小军迷，一个用了10多年时间研发出了我国第一款拥有知识产权的仿生机械鱼的天才。他的仿生机械鱼不仅拥有侦察、隐身和突防等能力，还可以水下排雷、布雷，装上炸弹对敌方舰船进行自杀式攻击，军事应用十分广泛，成为我国仿生领域的领军人物，也成为美国航母和核潜艇的噩梦。仿生机器鱼是一种模仿真实鱼类的水下机器人，它们可以利用鱼类的游动方式和形态特征，在水中实现高效、灵活、低噪的运动。仿生机器鱼有很多潜在的应用领域，例如水下探测、环境监测、水产养殖、水下救援、军事防御等。仿生机器鱼的研究已经取得了很多进展，例如实现了深海自主游动、群体协同行为、智能感知和控制等。但是，仿生机器鱼的研究还面临着一些挑战，例如如何提高仿生程度、增强适应性、提升智能水平、降低成本等。然而，就在他的成果引起了国内外的轰动和关注的时候，他却遭到了美国军方的暗中打压和收买，他的仿生机械鱼也面临着被窃取和利用的危险。面对这样的情况，梁建宏该如何应对呢？他的仿生机械鱼又将何去何从呢？让我们一起来看看他的故事吧。梁建宏出生在广东的一个普通家庭，他的父母都是普通的工人，家境并不富裕，但他从小就对军事和机械有着浓厚的兴趣。每次路过玩具店，看到那些枪炮玩具啊，就走不动道了。因为家里条件不好，买不起自己想要的玩具，梁建宏突发奇想，决定给自己做玩具。8、9岁就为自己做了很多步枪、车模、飞机、大炮，整个童年玩得不亦乐乎。后来又觉得不过瘾，开始做船模。小年纪的他对手工啊有着极大的天赋，做出的玩具不仅仅只是个模型，还可以遥控玩具的做工精细程度，连大人都自愧不如。什么天上飞在地上跑的、水上漂的，这些常规的玩具，梁建宏都已经做过了。慢慢长大的他上了大学，选了自己对口的专业——机械工程。在学校里接触的先进知识，让他有了一个大胆想法，能不能结合自己的专业知识，做一条可以在水里游的机械鱼呢？可是想法归想法，机械鱼该怎样做呢？带着这个疑问，梁建宏开始着手研究鱼的游动结构。他认为，要想让仿生机器鱼更加接近真正的鱼类，就必须对其进行全方位的改进和优化。他从以下几个方面着手：外形设计、驱动系统、控制系统。经过了半年多的努力，梁建宏终于完成了第2代仿生机器鱼的研制。这条机器鱼的体重增加到了 1.5千克，但是外形更加逼真，游动更加灵活，功能更加强大。梁建宏带着自己的新作品来到了一处人工湖，在那里进行了第2次试航。梁建宏将机器鱼放入水中，机器鱼立刻开始了自主游动。它可以在水中快速的前进、后退、转弯，还可以根据水深的变化自由的上浮和下潜。它的游动速度达到了每小时5公里，比第1代机器鱼快了近10倍。它的游动姿态也非常自然，与真正的鲫鱼几乎无异。它甚至可以与水中的其他鱼类混在一起，不被发现。梁建宏通过手机观看了机器鱼的摄像头画面，发现机器鱼可以清晰地捕捉到水下的景物和生物，甚至可以看到一些水草和小虾的细节。梁建宏激动地拍了拍手，他觉得自己的第2代仿生机器鱼已经达到了一个很高的水平，可以用于水下的探测和监测等方面的应用。他决定给自己的机器鱼取一个名字，他想了想，就叫它小季。
梁建宏的第二代仿生机器鱼虽然在外形和功能上有了很大的提升，但是他并没有满足于此，他还想让机器鱼更加智能和自主，能够在水下完成更多的任务。他开始了第三代仿生机器鱼的研发工作，主要从以下几个方面进行改进：感知系统、决策系统。经过了1年多的努力，梁建宏终于完成了第三代仿生机器鱼的研制。这条机器鱼的体重增加到了2000克，但是外形更加精致，感知更加敏锐，决策更加智能。梁建宏带着自己的新作品来到了一处海洋公园，在那里进行了第3次试航。梁建宏将机器鱼放入水中，机器鱼立刻开始了自主游动。它可以根据水流的变化，自动调整自己的游动速度和方向，避开水下的障碍物和危险物。它还可以通过声呐传感器寻找水下的目标物，如珊瑚、贝壳、鱼群等，并通过无线通信模块将目标物的位置和特征发送给其他机器鱼或者人类。它甚至可以与其他机器鱼形成一个小队，协同完成一些复杂的任务，如水下的勘测、清洁、维修等。梁建宏通过手机观看了机器鱼的摄像头画面，发现机器鱼可以清晰地捕捉到水下的各种景象和生物，甚至可以看到一些珍稀的海洋动物，如海龟、海豚、鲸鱼等。梁建宏欣喜地拍了拍手，他觉得自己的第三代仿生机器鱼已经达到了一个很高的水平，可以用于水下的各种应用，如科学研究、环境保护、资源开发等。最后，梁建宏的第三代仿生机器鱼的成功研制引起了国内外的轰动和关注，他的成果被多家媒体报道，他也被邀请参加了多个国际性的学术会议和展览。他的仿生机器鱼在各种场合展示了它的优异性能和广泛应用，赢得了无数的赞誉和掌声。梁建宏的名声也越来越大，他被誉为我国仿生领域的领军人物，也被称为机器鱼之父。他的仿生机器鱼也被多个机构和企业竞相购买和合作，他的研究经费也得到了充足的保障，他的研究团队也不断壮大，他的研究成果也不断更新，他的仿生机器鱼也不断升级，他的梦想也不断接近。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喜欢的朋友请点个关注，点个赞。你对梁建宏的发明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